姑姑，如果你是郭芙，你会挑哪一个？我挑你。哎，那不算呢。我说，如果你是他，你会挑大五呢，还是小五？我还是挑你。孙婆婆，怎么有人在这哭呢？你笑什么？龙姑娘，你虽然长得天仙下凡这么美丽，如果你每天都能笑口常开的话呢，我相信你一定更加美上加美。你对我不必甜言蜜语。龙姑娘，你看我好不好笑哦？爱是微笑，是狂笑，是傻笑，是幻笑，或是为着害怕寂寥。爱是何家，是何故，在何世，又何以对这世界雪中送火？谁还祈求什么？可歌可泣的结果。你好和不好，与我无关。我今生今世，不会憎恨任何人，也不会去爱任何人。你现在可以出去，姑姑以后不会再管你。有你有我雪中送火，爱在迷迷糊糊盘古再开便开始，这浪浪漫漫旧故事。爱在好，你死，姑姑和孤儿一起死。只要我能够和你在一起，无论是生或者是死，孤儿都一样这么开心。你有没有后悔？能我和姑姑你同年同月同日死，孤儿很高兴。你喜不喜欢姑姑？孤儿当然喜欢姑姑。你以后只能喜欢我一个。又何以对这世界雪中送火？总之你喜欢怎么样就怎么样，从今以后我全都依从你。那倒不如我们开开心心的过完剩下的日子，不是更好？姑姑，你说的对，只要我们俩在一起，无论是生是死，我都一样。姑姑，真的是你，姑姑。我心里面爱的，他心里面爱的，两个人心意相通，这样才能发挥威力。君子熟女，成双成对。不过这碗茶我一定不喝，因为我要永生永世记住过你对我的恩情。我已经决定了做过我的妻子。为何做我养过的妻子？等会儿，我们走。